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你知道吗？近60%的人在食用花粉时，对这种看似神奇的天然产物仅仅停留在听说有益健康的模糊认知上，便贸然食用，完全没有意识到其中可能潜藏的健康风险。今天咱们就全方位深入探究花粉的各种知识，从它令人期待的功效，到需要警惕的副作用，从食用后对身体的好处，到哪些人要远离它，从最佳食用时间到是否含有雌激素以及会不会导致咳嗽，每一个问题都紧密关联着我们的身体健康和正确的营养选择。在追求健康与长寿的道路上，我们总是急切地寻觅各种能够让身体焕发生机，助力我们实现变年轻、变健康梦想的天然瑰宝。花粉作为大自然馈赠的礼物，因其丰富的营养成分和传说中的功效，吸引了众多关注健康人士的目光。然而，正因为很多人对花粉缺乏深入且系统的了解，在食用过程中极有可能误入歧途，不仅无法收获预期的健康效益，反而可能因错误食用给身体带来难以挽回的损害。想象一下，仅仅因为对花粉的无知，就可能让我们的健康计划功亏一篑，甚至陷入健康危机，是不是让人胆战心惊？别担心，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层层揭开花粉的神秘面纱。首先，我们先来说一说花粉的功效。一、增强免疫力。花粉堪称人体免疫系统的强大助推器，它富含多种营养成分，如蛋白质、氨基酸、维生素、矿物质以及生物活性物质。这些成分协同作用，能够从多个层面增强人体的免疫力。蛋白质和氨基酸是构成免疫细胞和抗体的重要原料，充足的供应有助于免疫细胞的生成和功能发挥。维生素 C、E 等具有抗氧化作用，能够清除体内的自由基，减少氧化应激对免疫细胞的损伤，维持免疫系统的正常运作。矿物质锌、硒等在免疫调节中也起着关键作用，它们参与免疫细胞的分化、成熟和活化过程，增强免疫细胞对病原体的识别和攻击能力。在一些针对免疫力低下人群的研究中，让受试者连续一段时间食用花粉后，发现他们体内的免疫球蛋白水平升高，免疫细胞的活性增强，感冒、流感等疾病的发生率明显降低，患病后的恢复时间也显著缩短。这充分证明了花粉在增强免疫力、抵御疾病方面的显著功效。二、抗氧化与延缓衰老。花粉具有强大的抗氧化能力，是延缓衰老的天然利器。花粉中含有丰富的黄酮类化合物、多酚类物质等抗氧化剂，这些抗氧化剂能够捕捉并中和体内的自由基。自由基是一类具有高度活性的分子，它们在体内不断产生，会攻击细胞内的生物大分子，如 DNA、蛋白质和脂质，导致细胞损伤和老化。花粉中的抗氧化剂可以阻止自由基的破坏，保护细胞的结构和功能。研究表明，花粉中的抗氧化剂能够提高细胞内抗氧化酶的活性，如超氧化物歧化酶、谷胱甘肽过氧化物酶等，进一步增强细胞的抗氧化防御能力。在一些动物实验中，给实验动物喂食花粉后，发现它们体内的氧化应激水平降低，细胞老化相关的指标得到改善，皮肤皱纹减少，毛发变得更加有光泽，身体活力增强。对于人类而言，长期食用花粉可能有助于延缓衰老过程，保持身体的年轻态。三、调节内分泌。花粉对人体内分泌系统具有一定的调节作用，它含有多种生物活性成分，如植物激素、酶等。这些成分可以与人体内分泌系统中的受体相互作用，调节激素的分泌和代谢。对于女性来说，花粉中的某些成分可能有助于调节雌激素水平，缓解因雌激素失衡引起的月经不调、更年期综合征等问题。在一些针对更年期女性的研究中，让部分女性食用花粉补充剂，一段时间后发现她们的潮热、盗汗、失眠等更年期症状得到了明显改善。花粉还可能对男性的内分泌系统产生积极影响，它可以调节雄性激素的分泌，改善男性的生殖功能和性功能。一些研究发现，花粉中的营养成分有助于提高精子的质量和活力，对男性不育症可能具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不过，需要注意的是，花粉对内分泌系统的调节作用较为复杂，具体效果可能因个体差异而有所不同。四、改善心血管健康。花粉在改善心血管健康方面具有多种作用机制。首先，
花粉中的不饱和脂肪酸、维生素 E 等成分能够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水平，减少脂质在血管壁的沉积，预防动脉粥样硬化的形成。不饱和脂肪酸可以促进胆固醇的代谢，将其转化为胆汁酸排出体外，从而降低血液中胆固醇的含量。花粉还具有一定的扩张血管作用，它含有的生物活性物质可以刺激血管内皮细胞产生一氧化氮。一氧化氮是一种强效的血管舒张剂，能够使血管扩张，降低血压，改善血液循环。在一些对高血压患者的研究中，发现适量食用花粉后，患者的血压有所下降，心血管功能得到一定程度的改善。此外，花粉的抗氧化作用可以减少血管内皮细胞的氧化损伤，保护血管内皮的完整性，进一步降低心血管疾病的发生风险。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花粉的副作用。一、过敏反应。花粉过敏是最为常见且严重的副作用。花粉中含有多种蛋白质和多糖等大分子物质，对于过敏体质的人来说，这些物质可能被免疫系统识别为外来的有害物质，从而引发过敏反应。过敏反应的症状多种多样，轻者表现为皮肤瘙痒、皮疹、红斑、眼痒、鼻痒、打喷嚏、流鼻涕等；严重者可能出现哮喘、呼吸困难、过敏性休克等危及生命的症状。在一些花粉过敏高发季节，因食用花粉制品而引发过敏的案例屡见不鲜。例如，某些人在食用花粉制成的保健品后，短时间内就出现了皮肤瘙痒和皮疹，随后迅速发展为呼吸急促等严重过敏症状，需要紧急就医。对于有过敏史，尤其是对花粉过敏的人群，在食用花粉之前，一定要进行严格的过敏测试。可以先将少量花粉制品涂抹在耳后或手臂内侧等皮肤较为敏感的部位，观察15至20分钟。如果没有出现红肿、瘙痒等不适症状，再谨慎尝试食用少量花粉，并密切观察身体反应。一旦出现过敏症状，应立即停止食用，并及时就医进行抗过敏治疗。2、胃肠道不适。部分人在食用花粉后可能会出现胃肠道不适症状，如恶心、呕吐、腹痛、腹泻等，这可能是由于花粉中的某些成分对胃肠道黏膜产生刺激，或者个体的胃肠道对花粉中的营养成分不耐受。花粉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对于一些胃肠道功能较弱的人群，过量的膳食纤维可能会加重胃肠道负担，导致胃肠道蠕动加快，从而引起腹泻等症状。在一些案例中，有人在食用大量花粉后出现了腹痛、腹泻的症状，经过休息和调整饮食后，症状才逐渐缓解。为了减少胃肠道不适的发生，在食用花粉时应遵循适量原则，避免一次性摄入过多。对于胃肠道功能较弱的人群，如老年人、儿童或患有胃肠道疾病的患者，在食用花粉前最好咨询医生或营养师的意见，必要时可以选择经过加工处理、更容易消化的花粉制品，并根据自身情况调整食用量。3、激素失衡。虽然花粉对内分泌系统具有一定的调节作用，但对于某些特殊人群，过量食用花粉可能会导致激素失衡。花粉中含有一些植物激素和类似激素的物质，如植物雌激素等。对于孕妇和哺乳期妇女来说，过量摄入这些物质可能会干扰体内正常的激素水平，影响胎儿或婴儿的发育。在动物实验中发现，高剂量的花粉提取物可能会对实验动物的生殖系统和内分泌系统产生不良影响。对于患有激素依赖性疾病，如乳腺癌、子宫内膜癌、前列腺癌等的患者，过量食用花粉也可能存在风险。这些疾病的发生发展与体内激素水平密切相关。花粉中的植物激素可能会刺激癌细胞的生长，加重病情。因此，孕妇、哺乳期妇女以及患有激素依赖性疾病的患者，在食用花粉之前，一定要咨询医生的意见，严格控制食用量，避免因过量食用导致激素失衡，给健康带来危害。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哪些人不适合吃花粉。1、过敏体质者。过敏体质者是绝对不适合食用花粉的。过敏体质者的免疫系统较为敏感，对花粉中的蛋白质、多糖等大分子物质容易产生过敏反应。无论是吸入花粉还是食用花粉制品，都可能引发过敏症状，且过敏反应的严重程度因人而异。
轻者可能只是皮肤和呼吸道的不适，重者则可能危及生命。在花粉过敏高发季节，过敏体质者不仅要避免食用花粉制品，还要尽量减少外出活动，尤其是在早晨和傍晚花粉浓度较高的时候。如果必须外出，应佩戴口罩、眼镜等防护用品，减少花粉与身体的接触。对于有明确花粉过敏史的人群，应将花粉列入饮食禁忌清单，避免因误食花粉制品而引发过敏反应。2. 痛风患者。痛风是一种由于体内尿酸代谢异常导致血尿酸水平升高，尿酸盐结晶沉积在关节及周围组织而引起的疾病。花粉中含有一定量的核酸，核酸在人体内代谢后会产生嘌呤，嘌呤进一步代谢生成尿酸。对于痛风患者来说，本身血尿酸水平就较高，食用花粉可能会增加体内尿酸的生成，导致血尿酸水平进一步升高，从而诱发痛风发作。在一些对痛风患者的饮食建议中，明确指出要限制高嘌呤食物的摄入，而花粉由于其核酸含量相对较高，属于痛风患者需要谨慎对待的食物。痛风患者在选择食物时，应仔细查看食物成分表，避免食用可能导致尿酸升高的食物，包括花粉及花粉制品。如果不确定某种食物是否适合自己，最好咨询医生或营养师的意见。3. 孕妇和哺乳期妇女。孕妇和哺乳期妇女的身体处于特殊的生理状态，对食物的选择需要格外谨慎，一般不建议食用花粉。花粉中含有植物激素和类似激素的物质，这些物质可能会干扰孕妇体内正常的激素平衡，影响胎儿的发育。在怀孕期间，孕妇的免疫系统也会发生变化，对花粉等外来物质的耐受性可能降低，更容易引发过敏反应。对于哺乳期妇女，食用花粉后，其成分可能会通过乳汁传递给婴儿，而婴儿的免疫系统和消化系统尚未发育完全，可能无法适应花粉中的成分，导致过敏或其他不适症状。因此，为了确保胎儿和婴儿的健康，孕妇和哺乳期妇女在这一特殊时期应避免食用花粉及花粉制品。如果有补充营养的需求，可以选择其他安全适合的食物或营养补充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花粉什么时候吃最好。1. 空腹食用。一般来说，空腹食用花粉是一个较为理想的选择。空腹时，胃肠道内没有食物的干扰，胃酸分泌相对较少，此时食用花粉，花粉中的营养成分能够更直接地与胃肠道黏膜接触，有利于营养物质的吸收。在早晨起床后，空腹服用花粉，可以让身体在一天的开始就充分吸收花粉中的营养，为身体提供充足的能量和营养支持。在一些对花粉食用时间的研究中发现，空腹食用花粉后，花粉中的蛋白质、维生素、矿物质等营养成分的吸收率相对较高。不过，需要注意的是，对于胃肠道功能较弱的人群，空腹食用花粉可能会对胃肠道产生一定的刺激，引起不适。因此，这类人群在空腹食用花粉时，应从少量开始，逐渐增加食用量，给胃肠道一个适应的过程。如果在空腹食用过程中出现腹痛、腹泻等不适症状，应立即停止食用，并咨询医生的建议。2. 饭后1至2小时。对于胃肠道功能较弱或对花粉较为敏感的人群，饭后1至2小时食用花粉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饭后1至2小时，胃肠道内的食物已经部分消化，胃酸分泌相对稳定，此时食用花粉可以减少花粉对胃肠道黏膜的直接刺激，食物在胃肠道内形成的消化环境也有助于花粉中的营养成分更好的溶解和吸收。在这个时间段食用花粉，可以将花粉与其他食物的营养成分相互补充，提高整体的营养吸收效果。例如，在午餐或晚餐后1至2小时食用花粉，与食物中的其他营养成分协同作用，为身体提供更全面的营养支持。但需要注意的是，饭后食用花粉时，应避免与大量的水或饮料同时服用，以免稀释胃酸，影响花粉的消化和吸收。3. 特殊人群的食用时间。对于一些特殊人群，如患有糖尿病、高血压等慢性疾病的患者，花粉的食用时间可能需要根据个人情况进行调整。糖尿病患者在食用花粉时，需要考虑花粉对血糖的影响，
由于花粉中含有一定量的碳水化合物，可能会引起血糖波动。一般建议糖尿病患者在餐后血糖相对稳定的时间段食用花粉，并密切监测血糖变化。高血压患者在食用花粉时要注意与降压药物的服用时间间隔，花粉中的某些成分可能会与降压药物发生相互作用，影响药物的疗效。因此，高血压患者在食用花粉前最好咨询医生的意见，确定合适的食用时间和剂量，避免影响血压的控制。下面我们说一说花粉有雌激素吗？花粉中确实含有一定量的植物雌激素，如黄酮类化合物中的异黄酮、木质素等。这些植物雌激素具有类似人体雌激素的结构和功能，能够与人体细胞内的雌激素受体结合，发挥微弱的雌激素样作用。然而，花粉中植物雌激素的含量相对较低，其雌激素活性也远远低于人体自身分泌的雌激素。在正常食用量下，花粉中的植物雌激素对人体的雌激素水平影响较小。对于健康人群来说，适量食用花粉，其中的植物雌激素可能会对内分泌系统产生一定的调节作用，有助于缓解女性月经不调、更年期综合征等问题。但对于孕妇、哺乳期妇女以及患有激素依赖性疾病的患者，由于其身体对雌激素水平的变化较为敏感，过量食用花粉可能会带来潜在的风险。虽然花粉中的植物雌激素含量不高，但在食用花粉时，尤其是对于上述特殊人群，仍需谨慎。如果有相关健康问题或担忧，最好在食用花粉之前咨询医生或专业的营养师，根据个人情况确定是否适合食用，以及食用的剂量和频率。下面我们说一说花粉会导致咳嗽吗？对于大多数人来说，正常食用花粉不会导致咳嗽。然而，对于过敏体质者，尤其是对花粉过敏的人群，食用花粉极有可能引发咳嗽症状。过敏体质者的免疫系统会将花粉中的某些成分识别为外来的有害物质，从而引发过敏反应。咳嗽是过敏反应在呼吸道的常见表现之一。当花粉中的过敏源进入呼吸道后，会刺激呼吸道黏膜，引起呼吸道痉挛，导致咳嗽。在花粉过敏高发季节，因食用花粉制品而引发咳嗽的案例并不少见。一些过敏体质者在食用花粉保健品或含有花粉成分的食品后，短时间内就出现了咳嗽、打喷嚏、流鼻涕等症状。对于这类人群，应立即停止食用花粉，并采取相应的抗过敏治疗措施，如服用抗组胺药物等。如果咳嗽症状持续不缓解或加重，应及时就医，进行进一步的检查和治疗。对于非过敏体质者，如果在食用花粉后出现咳嗽症状，可能是由于食用方式不当，如花粉颗粒刺激了咽喉部，或者同时存在其他呼吸道疾病。在这种情况下，应调整食用方式，如将花粉用温水冲服，避免花粉颗粒直接刺激咽喉。如果咳嗽症状仍然存在，应考虑是否患有其他呼吸道疾病，及时就医进行诊断和治疗。今天我们全面且深入地探讨了花粉的功效与副作用、食用的好处、禁忌人群、最佳食用时间、雌激素含量以及是否会导致咳嗽等多方面知识。相信大家对花粉已经有了更为清晰、全面的认识。希望这些知识能帮助大家正确看待花粉，合理食用花粉，让花粉在保障我们健康的同时，避免给身体带来不必要的风险。以后的影片，我们将聚焦另一种备受关注的天然营养物质——蜂胶。你知道吗？蜂胶在抗菌消炎、增强免疫力、改善心血管健康等方面有着独特的功效，而且其成分和作用机制十分复杂。蜂胶究竟如何在身体内发挥神奇功效？哪些人适合食用蜂胶？以后的影片为你揭开蜂胶的神秘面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精彩内容不容错过。让我们一起探索更多关于健康养生的奥秘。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永远不死，死了也能原地复活。爱你哟！